节目的上半段呢，带大家已经看了这一次 MWC 大展，可能呢折叠的手机，包括像是在 5G 的新应用。不过据说杰瑞这一次很多的穿戴装置也是亮点，它可以让你在科技使用上更轻盈。对，虽然说这一次的 MWC 还有一个亮点就是智慧眼镜跟虚拟实境，但是好像没有什么人在讲，因为就像汉成大哥讲的，当然虚拟实境的东西它可以做得很厉害，不管是表演，不管是视讯的真人的在你面前的一个投影的会议什么，它可以做很多应用，但是因为现在的网络不够快，所以现在 AR VR MR其实不外乎就是这个 AR 游戏或 AR 影片而已，所以 5G 要先起来，这种智慧虚拟实境才会。对，所以为什么智慧眼镜或者是这个 AR 眼镜没什么在讲，就是因为它的应用真的太少。如果你不打电动的话，或者是你戴这个 AR 头盔你会头晕的话，对，说实在对很多人是没有吸引力的，老人家就完全没办法了。对，那我今天想要特别讲一个题材，就是无线耳机。为什么？当然它不是这一次 MWC 的一个重点，可是为什么无线耳机最近这么红？因为大家可以发现现在的手机，这个 3.5mm 的耳机孔不见了，越来越多的手机没有 3.5mm 的耳机孔，为什么会这样子？我觉得第一个是因为现在很多的手机是主打 IP68 防水防尘，那你如果要防水的话，你当然是可以碰到水的洞越少越好啊。对，所以 3.5mm 自然而然就先被拿掉，因为现在有 Type-C 转 3.5mm 的这种转接器，所以Type-C 就可以接你的这个有线的耳机，所以它 3.5mm 现在越来越少见。但是你 Type-C 接Type-C 转接头接耳机其实也有个问题，你在插着耳机听音乐的时候你就不能充电了。对，所以大家都觉得哇，这好麻烦，所以无线耳机其实越来越受欢迎。那个配件要带的很多哎。对，没有错。所以无线耳机为什么最近这么夯？是因为确实市场上有这个需求。那就像 AirPod， 当然前几年它刚推的时候被大家笑像助听器，但是也不能否认它还蛮好用的，因为尤其是你在搭车干嘛的时候，有时候人多，你扯到线干嘛的就很麻烦，或者是线很容易打结，所以无线耳机确实是有它的吸引力。那当然 AirPod 它即将在第一季推出新款的，对，那因为白色有人觉得太丑，所以这次可能会有黑色的。所以当然那当然除了苹果 AirPod 之外啊，其实三星或各大耳机品牌大厂也都有推出这个无线耳机的一个这个产品，那确实也卖得不错，所以近期就成为很热门的一个题材。那当然以研调机构来看的话，他们是说目前 AirPod 在 iPhone 的用户里面，它的一个渗透率其实还不到 5%，所以它其实有很大的成长空间，就算它只有渗透率只能达到30-40%好，它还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成长的潜量。但我相信它价格因为要6000多块，它如果降价的话，普及率会立刻拉高。对，因为很多人没有买苹果的无线耳机，但是其实他牌的无线耳机其实卖得非常好，但大部分都是卖2-3千块，所以哪天如果苹果佛心来的降到3-4千块，那肯定是会大卖的。那另外来讲，就是说郭明奇他预估2019年 AirPod 它的出货量是有机会到5000-5500万台，那这个叫2018年的数字是成长一倍，甚至郭明奇预估到2021年这个 AirPod 的一个出货量会到1亿台。所以我想这个不管是 AirPod 也好，不管是无线耳机也好，我觉得这个市场是非常非常大的。那当然 AirPod 的一个供应链是相当的多，那也都是前阵子或者是最近表现非常强势的个股，包括像是这个华通啊、耀华啊，或者是新日新。新日新最近很强，当然除了它有这个折叠萤幕的轴承的题材之外，它其实也是 AirPod 的一个充电盒的一个这个轴，所以它其实是有双题材，所以才最近为什么这个投信很明显。充电盒的盖子上面那个轴啊，对，轴心，对，那当然这个 AirPod 供应链当然就是鸿准啊、英业达或者是华通、耀华、新日新等等。那其他来讲不是苹果的，但是其实现在很多品牌的无线耳机也卖得很好，像是比如说智深49U 的智深，它的客户是 BOSS， 然后还有苹果蓝牙解决方案的瑞昱，其实在今年1月份的时候也是非常强，它的客户像是小米啊、华为，或者是微控制器的这个盛群，它的客户是小米跟华为。那还有当然就是最近很夯的一档电池的股票叫做新能高。新能高它其实它的电池比较特别，它都是用在穿戴装置跟无线耳机，它的这个客户它有切入 Moto 跟 Sony 的一个无线耳机的一个部分，所以我想当然指标股当然这一波无线耳机的一个涨势是由新能高带起来。当然短线涨多是在高档有稍微震荡，不过整个现行筹码来讲并没有很明显的转弱，所以新能高没有转弱之前，我认为整个无线耳机的一个供应链都还是相当的有机会。那当然如果说你不喜欢追高的话，像2313的华通其实刚打出底型而已，那耀华、新日新跟智深这三档股票
都是有投信在做的股票，所以我是认为说整个第一季都有机会成为投信做账的个股，这边也是蛮有机会的。那当然新能高短线涨这么多，如果真的要追就要善设停损。那我的建议就是你比如说破，比如说你假设回档到五日线你去买，那破了你就出。说实在，这个停损并不会了不起3%5%，就空间不会太大。对，我觉得你不要再喷出去五日线乖离很大的时候去追，因为一旦压回，我觉得这个停损幅度会比较大一点。对，所以新能高，我觉得如果你不是这么勇于停损停利的人，建议把它当这个指标来看就好。那新能高没有转弱之前，我觉得是有机会的。那当然，其他 MWC 的亮点，包括像是 5G 的技术啊、AI 的平台，或者是虚拟实境等等，最近也是有一些股票，像人工智慧的创意、世新跟智远，其实最近也是刚转强而已。因为整个新科技的带动之下，这个不管是 ASIC 晶片或 NRE 的委托设计服务，这种立基型的 IC 设计，我觉得这个今年或者是未来其实都还是蛮有亮点。那当然创意、世新、智源基期也蛮低，我觉得也是可以留意的。那其他像物联网相关，现在我觉得讲物联网是有点太早，因为 5G 还没有部件好，是不太有太多应用，所以真的硬要讲就只有在安控的部分，精锐、奇友，那还有中磊这边，当然受惠转单的效应，我觉得短线也是有机会再上去。好，所以有亮点很多。那汉成老师，因为我们有一些观众年纪比较大，他也许对这种穿戴装置可能看看也没有太大兴趣，但对买股票比较有兴趣。那现在怎么选股票？的确哦，其实如果说啦，这个 AirPods 把它列为标配的话，那可能就是会有很大的爆发力哦。因为你现在买手机的话，你看你买苹果的手机，它里面要附一个耳机，可是它是传统型的耳机，是有限的，对，是有限的，成本比较低的。对对对，如果未来来讲的话，附这个的话，那可能就比较会有爆发力了。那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其实近期来看的话，盘面上瓶盖股这一部分，你倒是可以发现到说，很多的股票其实都已经主体开始往上推升上来。刚刚提到了，如果年纪比较大的，你可以跟着什么？跟着郭董做啊。你看最近的鸿海股票，郭董买鸿海，哇，3个月买3.3万张，对啊，3个月连续3个月买了。那你可以看得到说，鸿海可以跌到60几块，这个等于是过去这十几年来的低点的一个位置区啊，可以说是上市以后的低点位置区啊，所以反而这个位置来看到应该是属于一个长线可以投资的一个位置点哦。那你看到说最近其实外资也回过头来开始在回补，所以股价来讲似乎也慢慢的去做一个垫高，逐出这样的底部的一个迹象。所以反而鸿海来看到在这边，它的稳定度也好，或股价的位阶来看的话，相对的它是比较低的一个位置区，而且这次的低点是建立在什么？整个瓶盖苹果的这个销售不好这样的一个利空消息之下。那你觉得苹果会这样子持续一直销售不好吗？我不认为啦哦，因为毕竟来讲一次的一个销售不好，后续来讲呢，也许还有机会再去造一个带动上来。所以反而不只是在鸿海这一部分，你可以看到说开始已经涨升上来，同时鸿海集团的一个股票，外资大小摩野村不是都建议说，这种低位阶的鸿海概念股，你都可以特别去做留意。所以你可以看到说，GIS 最近来讲也逐出底部，开始往上攀升上来。华汉的一个股价其实也足了蛮久的一段时间哦，所以反而这边来讲到又有业绩的一个题材，未来如果说整个自动化设备这一块，其实对华汉来讲应该也会比较有利一点的。那近期有开始有逐出底部，开始往上攀升的，你看广宇的一个股价来讲的话，反而底部算是非常的一个明显。我们在连线的时候也提到，广宇算是鸿海集团里面过去这一年成长比较有成长的一间公司，其他公司都在衰退啊，可是广宇的一个获利来讲反而是成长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广宇的这个底部来讲也是慢慢浮现的，低点位置就比较远一点。对，你看这个底部来讲也是慢慢浮现出来，所以反而瓶盖股这一部分来看的话，鸿海集团的股票来讲的话，应该在这时机点都是属于在低位阶的一个价位点。好，所以呢，在这个228连假回来之后，进入到三月份，就开始要为第一季的绩效做打拼了。有一些集团股，有一些法人做账股，甚至下个礼拜行情能不能够继续向前走，有哪一些观盘重点，稍后回来告诉您。